来看一个中年男人唯一的快乐。下班了，找个地方快乐一下。这儿有人结婚，我们这儿有人结婚，路过的地方井盖都要拿红纸盖上。老板，来2个大的油边，2个大毛肚，1个全翅，1个虾滑香菇，肉串来5个，冬后来5个，再来5个水瘪，来个老骨菜，再烤个不辣的尖椒，青菜火腿炒面。我坐外边吧，外边凉快。来杯散篓子呗，老板。老板这手啊真稳，接这么满，一点都不洒。别人都坐屋里了，我坐外边，真好。他们是觉得冷，可我就喜欢很凉快，很凉快。香菜多，我爱吃。又来风了，真好。这风吹得我更凉快了，也把云吹开了。来包纸了，老板。我也弄不清楚怎么才能让自己快乐，可我觉得只有在对什么都不在乎的时候，才是最轻松的时候。可能会有点孤单，但是会很自由。行吧，来个老瘪，就嚼吧，越嚼越香。我知道自己心软，有人对我表示一点友好，我就没办法拒绝他的请求，结果就是大部分都石沉大海了。这个毛病我改不了，那就不再交际，有那么1个2个朋友就可以了。看着黏糊的，真香啊！面真多，真好。这几年特爱吃香菇，以前确实不爱吃，不只是心态会变呀，口味也会变。我得先把恭候和毛肚，得先把他俩吃了，凉了真咬不动了，其他的凉了没啥事儿。真好。哎呀，肥肠都有尖椒，我还点的尖椒，这个就是小点，色深点呗。不一样啊，这个真辣，鸡翅是奥尔良的，甜，顶一下。还是整口吧。装面的碗还挺有用的，正好扔骨头。如果可以的话，在没有老的时候去享受一下生活，是对的吧？真等到老了有时间了，还能吃得下想吃的饭，去想去的地方吗？所以啊，现在就是最合适的时间，别老是等了。今天吃的挺快，还不到7点呢，但是我忘了几点来的，6点多吧。饿了就狼吞虎咽的，一片狼藉。这一点都不辣，还挺解渴的。来，整个。这块油一凉啊，就不太香了。热的时候一咬就化，老香了。已经习惯了，不想也不需要和谁倾诉什么，都在心里，和自己喝一杯就没什么事儿了。最后一串留给肥肠了，辣椒辣呀，我还没喝呢。干了吧！哎，老板，算下账吧。
123给120。啊，冒汗了，今天挺凉快的。回家躺会儿睡觉。